大家好，又见面了。昨天没有更新视频了，我这个嗓子咽炎有点犯了，觉得不舒服。现在说话呢，哎，也是感觉有点这个拉嗓子的感觉啊。拍个视频，昨天呢，我去银行对了一下我最近的这个缴费的清单啊，因为日本的话，它所有的这些像房屋缴费啊、水电煤气啊，都是通过这个信用卡自动就给你扣费了，它有一个预授权。昨天我一对啊，发现我的这个电费啊非常的高啊，已经达到了8000多日元了。我当时觉得有点不对劲儿，我说这个电费怎么可能这么高呢？因为我就一个人嘛，我就把前面几个月的单子我全部找到了。因为他扣了费以后，他会给你一个缴费清单。因为这个单子呢，我之前我都没有怎么仔细看过，就反正收到以后我就把它把它收集起来了。结果看了一下，这个电费啊是蹭蹭蹭的往上涨。这底下有我个人信息，我给挡一下啊，给大家看看。这个电费还是挺带劲的。这个是连着3个月的。好，看了吗？这个月，这个是4946，相当于5000块钱。啊，这个，这是6004，6000，涨了1000了。好。这是6856，等于说是连涨啊，特别最后这次啊，涨了1500块钱，这是相当于6856已经7000了，结果最新的这一次直接干到了8000，每个月涨1000日元，好吧，相当于连续4个月猛涨啊，我就觉得这个电费啊有点问题。然后呢，我一查这个日本的这个相关的信息啊。实际上还是能源总体的问题导致的。日本今年啊连续涨了3次电价，现在的这个电价呢，我按照这个，我这次最新的就是，这个单子还没有啊，就每个月如果算是8000日元的话，我就算是用到了200度电的话，每一度电的金额呢大概就是56日元了。56日元如果按照之前正常的汇率来算的话啊，大概就是多少？大概就是。接近4块钱一度电了，接近4块钱一度电。咱们国内的电价是多少呢？咱们国内的电价基本上是5毛到7毛之间，是吧？有些个别的地方可能电价接近9毛钱，但是基本上咱们均线就在5到7毛。日本的话现在是多少？现在是4块多5块钱的价格了啊，所以说这个价格呢还是蛮高的。日本为什么这个电费连续今年啊连续3次涨价呢？包括我上的那个日经的网站，我查了个电费以后啊，发现也有相关的一些机构的部门啊，他们多党派之间去竞争嘛，也有这种爆料这个电费啊给这个人民的这个生活啊带来了一定的这个负担性的成长啊。怎么回事呢？就是因为这个3112011年的这个福岛大地震啊，导致它的这个核电站呢，因为受到海啸的这个强烈的冲击啊，导致这个破损之后呢，因为一些政治上的原因吧，它的这个核能呢，全面都已经停止了。因为日本它的核占比的话，因为我正好就在这块嘛，核占比的话呢，一直是7%左右啊。其实日本是，这几个老牌的先发国家里面，包括像这个美、德。然后法、日、前苏联啊，这5个国家的这个核能呢是，做的最早的一批国家啊。但是现在日本呢，它在311之前的时候呢，它的核能占比呢是7%，并且呢一度想要进行疯狂的这个扩张啊。结果呢，因为这个311以后啊，现在的核能呢才2%的占比。那么缺了这5%呢，它就只有靠这个传统的，发电来进行弥补。但是啊，大家知道日本这个国家那么小，而且你要说建新的发电站、建新的方式的发电呢，它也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建成的，是吧？但是它一下就把这么多的核能全部都关掉了，造成的这个缺口呢，它就只有用传统的这个天然气啊发电来进行弥补。但很明显，它弥补不上嘛，因为这些天然气的这个发电站啊，就是火力发电站，它本身就是正常运转的，你要在它基础上再去增加它的电输出的话，它弥补那么大的一个核电缺口肯定是不现实的，是吧？啊，所以说呢，这个原因啊就造成了这个日本的这个电价啊就开始不断的
开始往上提升啊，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一个呢，就是现在的这个能源的问题，因为日本它本来就没有这个天然气和煤炭资源，是吧？并且呢，日本这个火力发电呢，也属于是清洁的火力发电，所以说它是不用煤的，它是用天然气。日本的天然气全是靠进口，是吧？但是现在这个国际局势大家非常清楚，是吧？啊，日本的这个天然气大部分的这个进口都来自于俄罗斯，所以说呢，现在的一些因素啊，也导致今年这个电费呢连续涨了三次的价格。然后在2016年的时候呢，日本为了刺激这个电力这块的这个价格啊，他颁布了一个新的法令，就是电价呢全部电力供给呢全部可以自由化。什么概念呢？就是现在日本啊，它本来是有10家主力的这个主要的干线网络啊，就是电力的干线网络，像什么东京就是东京电力，然后我这块在长野，哎，它就叫中部电力，还有北海道电力。日本的这些机构呢，作为一个老牌资本主义国家来说的话啊，它是没有所谓的什么国营机构的，不像咱们中国大陆都是国家电网一手包办了。日本的话呢，这些国家的最主要的电力的主干啊，它都是私营的啊，各个地区呢有自己不同的这个供电网络。日本呢一共是有10家，但是在2016年4月份的时候呢，颁布了新的法令，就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完全就可以个人化了。也就是说，如果你有能力，你去建这种可再生能源的发电厂的话，你的这个电你是可以卖给国家的啊，就输送到主力的这个电力网络去。然后呢，你自己呢也可以跟一些企业和个人，比如说一些大型的这种房屋公司，你签合同，自己进行供电，你不需要使用当地的主干的这个输电网络。所以这个政策一下来之后啊，雨后春笋一般的，是吧？之前我拍我们这儿的视频，大家也能看到，到处都有那个可再生能源的那个发电板，那个东西呢，发射的电呢，它如果它可以直接跟附近的一些小型的一些工厂啊、一些作坊啊，它去签这个供电合同啊，这个电呢是比较便宜的，并且呢它还可以朝这个国家进行这个输送，就是这个主干网络进行输送。当时这个新政策出来的时候啊，它的这个补贴有多高知道吗？大家就是高到什么程度呢？高到很多的像我这种房子啊，如果我是一户建的话，我自己都会装那个太阳能板，装了之后呢给国家输电，它一度电的补贴就是收购的价格是42日元，当时一度电的价格也就是30日元，等于说你给国家输送一度电的价格比你用一度电还高得多啊。所以当时呢就很多很多的很多很多的这些个人啊，甚至于包括像咱们中国的华为啊，这些企业呢都是直接到了日本来参与到这个可再生能源的建设之中啊。现在的日本的可再生能源有哪些呢？其实主要啊就是这个风能，还有一个呢就是太阳能啊，主要是这两块。你像这个东芝啊，东芝在今年年初的时候签下了一个大单啊，就是给这个福岛，因为福岛现在就大力的改革这个电力多元化嘛，这个核电停止了以后呢，他准备大力的发展这个风电啊，东芝就是签下了46台啊大型的这个风力发电机在福岛啊进行投放。然后呢，你包括像东芝的话，他在去年就是跟通用一起合作啊，准备跟通用一起合作，然后在这个整个东南亚啊，大力的这个布局它这个风电产能业务啊。这个呢就是现在日本的这个可再生能源。但是这个可再生能源啊，实际上啊有一个数字，我也是我在日经上看到的，我就不截图了吧。日本的这个装机量啊，就是可再生能源的装机数量多少多少千瓦时，那个是非常夸张的啊。在整个东南亚按照土地面积来算的话，日本它是第一，装机量是第一。但是这个东西大家知道，可再生能源它的这个发电啊，它是受到了环境啊、气候啊、天气啊、各种各样诸多的影响啊，它是不稳定的。所以说它的这个产能啊跟它的这个装机的这个容量数啊完全是不成正比。什么概念呢？就是花了100块钱干的事情只能产出1块钱的效益啊，这个产出比啊是比较低的。所以说这个也是为什么目前全世界的主要的这个电力能源的供给啊，主要还是核电、水电和这个火电为主的原因啊。啊，这种新能源的可再生能源啊，就是它的这个输出啊，它太不具备性价比了。但是日本呢，现在也没有办法，它也只有去大力的去兴建这些东西啊，去拉一些投资。
传统的这个火电呢，你说日本它在修这种新的火电厂可不可能呢？肯定不会再可能再修了，但是我们呢就要去承担哎这么高昂的一个电费。你说未来会不会涨价？我觉得可能还会再涨，还会再涨，马上冬天了，肯定会涨的。其实不止日本啊，你像今年咱们国内夏天的时候也是进行限电，但是咱们国内的新闻叫限电啊，海外的新闻也就是哎部分地区停电，包括像今年七月份东京，建国有史以来第一次，哎，东京的某一些区是直接停电，为什么？火力发电都供应不上它的电力需求了，是吧？啊，像这个呢，就是目前全球可能都要应对的，也是面临的一个问题啊。包括现在大家一谈到这个欧盟啊，就说到这个德国，是吧？它今年冬天可能在这个取暖方面啊，能源供给方面啊，哎，也会存在着一些隐患，但这个咱们就不深聊了啊，因为有太多政治的问题在里面了。好，但是看到一个比较可喜的一个事情啊，就是在2030年，日本呢准备把核电的占比啊提升到20%，然后呢实现这个哎电力供给的这个多元化，恢复到之前那个状态。这样的话呢，我相信啊，它的这个电费啊就下来了。也就意味着我们还有8年的时间需要等待，并且在这8年之内啊，如果别的党派对这个事情有争议的话，有可能哎还要往后搁置啊。这个呢就是日本现在电价的一个情况，真的非常的高啊，可能还会涨。而且马上到夏天了，我会开取暖器，我会开暖风的空调，我的洗衣机在遇到这种梅雨季节的时候可能要频繁的进行烘干，而且我的那个洗衣机烘干还不是热泵的，是冷凝式的烘干。所以说啊，现在8000块钱的电费还没有算这些东西，现在的8000只是常规的用电，电磁炉、微波炉、冰箱、洗衣机，还有这个日常的照明啊。我相信到了下个月的时候，我家的电费应该会破掉10000日元。10000日元是多少？相当于就是人民币，按照现在汇率就是500块钱了，非常的高。好吧，这个就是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啊电费。好久也没有坐在这个地方了，今天身体还是有点不舒服，我就不出门了。然后还有一点忘跟大家说了，日本的电费呢，它也是哎阶梯制的啊，跟咱们国内一样。咱们国内的电费呢，好像是用的越多它是越便宜，但是在日本它的电费是用的越多它越贵啊。它的电费呢是往上这么涨的，哎，你用到了多少度是一个价位区间，用了多少度哎涨一个价位区间。它好像是分为了3个阶梯啊，你用到最高的时候呢，哎，它是最高了。还有一点忘跟大家说了，就是我们这个只是民用电，日本的工业用电啊涨了将近2倍啊，这个价格也是非常变态的，是吧？这个只是涨了3次的价格，然后工业用电是直接翻倍了，啊，这个也造成了日本的这个日本制的很多的产品啊现在呢，它也是因为成本的原因啊，它价格也终端产品价格也受到了上涨的这个影响。好吧，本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不管是什么样的季节，大家都节约用电，节约能源，做 ECU 生活，好吧，拜拜。